我们第一关，我们会计时一分钟，不宜停身，要把盘子内的乖乖全部吃光。开始，认真吃啊！没有啊，是每个都要砍啊！一分钟，你们要带着前面的扩嘴器，然后吹乒乓球八颗在那个盘里面。时间到，好，这个加芥末的，一定要吃完。这是最后一关，爱妻宣言。对啊，现在开始，我只疼你一个，从你以后不轻蔑你。答应的每件事我都会做到，但对你讲每句话都是真话，不气你不骂你相信你，有人欺负你我会第一时间跳出来帮你，你方便我会用力气，你开心的时候我会陪着你开心，不开心我会哄开心，永远都觉得你最漂亮，终究都觉得你最亲你，只有你。妈妈，家庭就交给我，我会好好照顾她。跟婷婷还是一样，就是有空还是会回去看看你们。嫁过去的话，要好好的孝顺公公婆婆，哎，好多的相夫教子。那我希望你们赶快找生贵子，然后呢带回去跟我们玩，可以吗？好，我相信你会给家庭幸福。好，好，搞起来。